好，在刚刚1点左右呢，其实杨柳台风的中心呢，其实已经在台东的太麻里呢附近登陆了。现在花莲、台东跟屏东地区都出现了大雷雨，基本上可以看到，其实它的台风眼相当的明显，显示它的结构相当的扎实，还有它的强度威力是相当大的。而目前它的近中心最大风速是每秒43公尺，以每小时29转36公里的速度向西北西的方向来进行。其实它的移动速度是很快的，而它的7级风平均暴风半径达到了180公里。目前它的暴风圈呢正笼罩台东、花莲、南投以及台中以南的陆地，对台东、花莲、苗栗以南地区呢，还有外岛的澎湖、金门是构成威胁。然而在它的中心登陆之后，因为受到地形的破坏，所以它会逐渐的减弱。不过正因为它的侵袭，目前实际风力观测包含绿岛、兰屿呢，都出现了超过17级的强阵风。超过17级的强阵风有多大呢？根据之前的灾害显示，可以把一整排的电线杆给吹倒，是相当可怕的风力哦。而同时，台东市的还有这个台东县的太麻里最大阵风也有14级。另外，花莲县的玉里镇、屏东县的牡丹乡也一度出现了13级的强阵风。基本上根据风力的等级表，11级以上的风力呢，就有可能会造成重大的灾害了。要提醒大家，受到杨柳台风的侵袭哦，今天全台都有可能会出现强阵风，所以气象署是持续发布路上强风特报哦。我们可以看到红色灯号的台东县、澎湖县，今天有平均风力12级以上，或者是阵风14级以上发生的几率，所以在当地的观众朋友最好是进入室内哦，待在坚固的建筑物内避风，并且远离易碎的门窗。而刚刚我有提到实际的风力观测，其实在刚刚上午到中午这一段时间，已经有不少地区台东哦是出现了超过14级的强阵风了。而另外南投还有云林到屏东以及花莲、金门都有可能会有11级以上的强阵风发生，所以最好避免户外活动，行车也要注意安全。而彰化以北地区还有嘉义市、宜兰县、连江县呢，也都要小心8级的强阵风。今天基隆北海岸东半部、恒春半岛沿海以及马祖呢，都容易会有长浪发生，其中东部沿海的浪高有可能会达到6米以上，其他沿海也可能会有4米以上的浪高。在这里要特别呼吁观众朋友，在台风天真的不要前往海边活动，以免发生危险。而今天到明天清晨是杨柳台风影响最明显的时间点，除了风力要注意之外呢，接下来我们来看到定量降水预报，随着它的中心已经登陆，逐渐的向西来移动。今天下午到晚间，除了东半部降雨比较多，还要注意嘉义以南地区雨势也会越来越大，有可能会出现局部豪雨，尤其在南部山区有局部豪雨以上发生的几率，而其他的山区呢也有可能会下大雨。预估呢，今天傍晚它的中心呢就会从南部出海了，等到了晚间到深夜，南部东半部整个雨势呢会稍微趋缓一些哦，因为呢它的速度不慢哦，预计明天凌晨呢它就会登陆中国的华南一带，而明天清晨台湾本岛的降雨明显变少，台东南部以及这个金门、澎湖呢，还是要注意会有一些风雨的。要再度的提醒大家，杨柳台风所带来的强风豪雨，真的还是不能轻忽的。从今天凌晨到目前为止，花莲的这个富里乡、玉里镇，还有台东县的池上乡呢，累计雨量已经超过了200毫米。所以气象署呢，也持续的发布豪雨特报。大豪雨警戒区是高雄、屏东、花莲、台东山区。另外呢，花莲、台东的平地，还有嘉义县、台南、高雄、屏东、宜兰山区呢，都可能出现豪雨。中部、云林、嘉义市、澎湖地区呢，还有苗栗以北的山区也有大雨的几率。接下来要透过预测的雨量数据来告诉大家24小时的雨量预测，从今天下午2点到明天下午2点，嘉义、台南呢，不论是平地或是山区哦，都可能上看250毫米哦，而在高屏山区则可能出现450毫米的累积雨量，而恒春半岛呢，最多也可能会有300毫米左右哦。另外，花东的山区呢，则可能会出现190毫米的降雨。而受到台风环流沉降的影响，今天白天新竹市、新竹县、苗栗县、台中市还有彰化县以及金门县天气都是比较热的，不排除可能会出现36度以上的高温。
这部分也要请观众朋友要特别的留意。我刚刚有提到，最快它的中心会在傍晚出海往中国来进行哦，而台湾本岛的陆警有可能会在今天深夜解除，但是金门、澎湖的陆警部分还有海上台风警报，最快也要等到明天的清晨才有机会解除了。要再次的强调，今天到明天清晨是杨柳台风影响我们台湾最明显的时间点，真的不能大意。以上就是这一节的天资讯，提供给大家参考。接下来把时间交还给小纯。